不算太差，然后想要去省这种钱，然后一天到晚还在指责别人犯这个错犯那个错，造成这个浪费，造成那个浪费，造成这个污点，造成那个污点，可是不知道自己贪小便宜是最大的问题，尤其是高收入的还去贪这个小便宜是最大的。好，所以我们要来比一下特林队朋友啊，他觉得他如果今天上一天的节目少1块钱的话，他这一集他就要少缴100块。一般来说，特林队朋友几乎是天天上节目，所以我们看到今天报上提供的消息，说他每一天少收100块的话呢，他一年下来可以省25000多块。可是我们回头来看，其实这些人如果贪小便宜的话，他这个制度里头真的可能会相对比较弱势的，就是研究生哦，或是像我们这边有很多问题的体育美容，他们一个月的性钱可能是5、6千块，要被扣100块。所以我们来看这个情况，清华大学蔡欣然硕士生，他向苹果投诉说，爸妈每个月帮他缴健保费，健保局还要付他微薄6000块的研究助学金里头扣120块，这笔钱他可以买2个便当哎，根本市场最受的多2层皮。清大博士生许又人说，读书好费是恰好先出生，不是不懂不在的。这是我们常见的对朋友，他是社会里头有能力的、相对有财力的，还用这种方式，真的是抗议，还是自己的私利？我觉得这个是可以可受公平的事情。如果有这个有是讲这个话，那我觉得他真的是在找问题，帮忙这些弱势讲话。但是你今天就我看到，那他少你1块钱关你的什么事啊？对不起，他少你的1块钱，事实上他多赚了9块，然后就导致社会。